你知道小兰的缺点是什么吗？你们知道小兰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嗯，众所周知，蛋仔派对五小只，每一个小只都有缺点。很多伙伴告诉我说，蛋仔岛中的小兰非常的酷，嗯，非常的帅，没缺点。错，大错特错。什么？蛋仔派对中的小兰竟然有一个大缺点？有一个大缺点？我来告诉你们啊，我来告诉你们啊。众所周知，蛋仔派对中的蛋小黑，他的缺点大家已经知道了，就是眼睛。伙伴，当蛋小黑把眼罩摘下来，注意看他的样子会变得非常的猥琐和搞笑，对吧？所以啊，小黑的缺点是眼睛。伙伴，伙伴，难道你们不好奇蛋仔岛中的酷总小兰的缺点是什么吗？嗯，伙伴们，小兰的缺点被我发现了，被我发现了。伙伴，伙伴，我来告诉你们呀，我来告诉你们呀，小兰身上竟然有一个大缺点。对了，伙伴，我想问你们一下，你们喜欢小兰吗？伙伴们，如果你们喜欢小兰，那么请给这个视频点个赞。我来告诉你们五小只之中的小兰的缺点。伙伴，注意看，当小兰在游戏中笑起来的时候，注意看，她在游戏中一旦跳起来就会笑。伙伴们，你们看，当她笑起来的时候，嘴巴。伙伴们，你们看，会变得特别猥琐，一点也不酷。所以啊，伙伴们，小兰的缺点就是她不能笑，笑起来会特别猥琐，你们知道吗？